西安人做面啊，确实有一手。就这个陕西的油泼辣子面，真的够香、够辣、够正宗。我每天宵夜啊都要来上一桶。就它这品质啊，真的不是普通泡面能比的。它这每一桶都是一包非油炸的手擀面饼，还有灵魂的蒜蓉和地道的油泼辣子，拌一拌，这香味馋的都要流口水了。这面条跟面馆现抻的一样劲道，上面裹满了油泼辣子，香香辣辣的贼过瘾。这回不用去陕西，也能吃到正宗的陕西油泼辣子面了。尤其是这种拌面啊，不用开火，也不用洗碗，晚上宵夜来上一桶，真的太过瘾了。